欧山根。2015年4月27日，他大大早上的门里提要田里的孩子们，父亲已经来给你们电流，当你们变得灵异时的时候，你们心智的瑜伽就与那位父亲联系在一起，你们就能不断的得到这股电流。提问：你们孩子们不应该有什么最邪恶的性格呢？你们孩子们不应该有什么最邪恶的性格呢？回答：最邪恶的性格就是散播不安宁、不安静的气氛，因为他们散布不安宁、不安静的气氛，所以人们受到了搅扰。不管有这样性格的人到哪儿去，他们都会散布不安宁、不平静。所以，人们都向神祈祷，为了要获得宁静祥和的祝福。口号：这是火焰和风暴的故事。Om Shanti。 你们最甜蜜的失去已久现在找到的孩子听过这首歌，这首歌属于膜拜的道路，但是它也传递了知识，没有其他的人能够传递这个知识，只有你们知道，但也是依照你们所做的努力依次不同。你们知道什么是火焰，什么是风暴，你们孩子们知道灵魂们的灯现在已经要熄灭了，现在父亲来再一次的点亮你们的灯。当有人死去的时候，人们会点起一盏灯，他们会很小心地照顾那盏灯，因为他们相信如果这盏灯熄灭了，那个灵魂就会在黑暗中旅行，所以他们要把这盏灯点亮。这样的事情在今时代不存在，在那儿总而言之总是有光明，在那儿没有饥饿的问题，人们能够得到许多的吃的，而在这儿，这是极度的黑暗，这是一个肮脏的世界，所有灵魂的灯都已经暗淡了，你们的灯是变得最为的暗淡。父亲特别的是为你们而来，你们的灯已经暗淡了，你们从哪儿得到一股电流呢？你们孩子们知道，只有从父亲那里，你们才能得到电流。当你们得到了一个强大的电流的时候，许多其他灵魂的灯也会充满了力量。因此，你们现在必须要从一个伟大的、巨大的机器那里获得电流。看一看，在孟买这样的一座城市里住着多少人呢？所以需要那么多的电流，当然就要有很大的发动机、发电机。但是在这儿，这是无限的问题。所有灵魂的灯，整个世界的灵魂的灯都已经暗淡了，所以必须要给他们电流。父亲解释说，主要的事情是要把你们心智的瑜伽与那一位父亲相连，要变得灵异式。他是如此伟大的父亲，至尊父亲，他纯化世界上所有不纯洁的人类灵魂，他已经来点亮每个灵魂的灯，他
点亮这个世界上所有人类灵魂的灯。没有人能够知道谁是父亲，或者他是怎样的点亮每一个灵魂的灯的。人们说他是光的形象，但是然后他们说他是无处不在。由于每个灵魂的灯就要熄灭了，所以他们呼唤那位光的形象。人们有着永恒不朽的光的形象。人们描写阿朱呢，在看到了如此强大的电流的时候，他不能够忍受那样的亮灯。你们孩子们现在理解这些事，你们必须要给每一个灵魂解释，他们都是灵魂。灵魂从上面下到这儿来，最初灵魂是纯洁的，他们有着强大的电流，并且是萨托普丹的。在新时代，灵魂都是纯洁的，然后他们不得不变得不纯洁。当他们变得不纯洁的时候，他们就会呼唤神父亲说，来啊，警觉我们吧，解放我们吧，把我从痛苦中解放出去吧。获得解放和获得纯洁是不同的事，他们当然的必须要因为某些原因而变得不纯洁，所以他们说，爸爸，来啊，把我们解救出去，纯化我们吧，带我们从这儿离开，去一个宁静祥和的地方，给我们获得宁静祥和的祝福吧。父亲也已经解释了，没有其他的人在这儿能保持宁静祥和，只有在安宁之地才会有宁静祥和。在今时代，有的唯一的宗教信仰和唯一的王国，因此在那儿是有宁静祥和的，没有任何的混乱。在这儿不因为有躁动不安而受到困扰，即使是在同一个家庭也会有那么多的战斗。如果妻子和丈夫之间有战斗，母亲、父亲、孩子们、兄弟姐妹们都会变得困惑。由于没有宁静祥和的人有着邪恶的性格，他们走到哪儿都会散播不平静和不安定的因素。你们现在知道今世界是快乐之地，在那个地方既有宁静祥和，也有快乐幸福，而在至尊的区域有的只是寂静。那个地方被称作是甜蜜的寂静的家。要指给那些想去解放之地的灵魂解释说，既然你们想获得解放，那就要记着每一位父亲，在获得解放之后一定会有生命的解放。最初你们必须是在自由中生活，然后你们生活在枷锁中，这是一半对一半的。你们当然必须要经过萨托普尔旦的阶段，然后萨托拉久和塔姆逐渐演变的阶段。那些在最后来的或者只接受了一到两世的灵魂，他们对于快乐和痛苦会有什么体验呢？他们总是体验到快乐。你们知道你们进入新世界有多少的快乐和痛苦？你们知道你们在快乐中过了多少世，在痛苦中过了多少世？你们知道那些其他宗教信仰的人不可能进入新的世界，
他们的角色是后来才有的。尽管他也是会有一个新的地方，就好像一个新世界对他们来说也是一样的。那个佛教徒的地方和基督教的地方都是新的，他们也必须经过萨托、拉卓和塔姆的阶段。这同样的事情在树的这棵图片中也已经描写过，那棵树逐渐的成长并且扩展起来。首先出现的那些灵魂必须要从下到这儿来，你们必须能够看到那些新的树叶将会出现。最先出现的是小的绿色的叶子，然后是花朵出现。一棵新树最初是很小的，当一颗种子被种下的时候，要非常小心的来照顾好这棵新的植物，要非常小心，否则它就会衰败。当你们不能够给它适当的养育的时候，它们就会衰败或者死去。父亲来把人变成神人，他们会一丝不苟的成为神人，因为正在创建的是一个王国。许多灵魂会失败，你们孩子们从父亲那里得到了爱，那也是依照自己的境界得到的。有些孩子不得不表现出表面上的爱，有些孩子给父亲写道：“爸爸，我失败了，我变得不纯洁了。”现在谁会受这样的孩子的影响呢？他们不可能攀上父亲的心。爸爸只给那些纯洁的灵魂这个继承权。首先，你们每一问都要被问到你们的消息，然后父亲会检查你们的检查表。你们依照你们的境界会得到自己的爱。有些人可能会得到的特别多的爱，但是要明白，如果他不能够做服务，那他也就是完全的傻瓜，就要有对他的关注。在愚昧无知的道路上，当某个人的儿子能挣到很好的收入的时候，他的父亲就会带着很多的爱尊重他。但是如果他不能够挣到好的收入，他的父亲不会有对他那么多的爱。在这儿也是一样的，你们孩子们必须为外边的其他人做服务，不管人们属于哪一个宗教信仰的，你们都必须要向他们解释。父亲被称作是解放者，你们必须给每一个灵魂那位解放者的介绍，告诉他们谁是向导。神至尊父亲来解救每个灵魂。父亲说，你们已经变得如此的不纯洁，一点纯洁都没有了，现在要记住我，父亲是永远纯洁的，而其他的任何人都会从纯洁变得不纯洁。他们不断的下来并且经历转世，每个灵魂现在都是不纯洁的。所以父亲建议你们说，孩子们要记住我，你们就会变得纯洁。有些人有那么多的玛雅的炫耀，他们相信这里是天堂，所以他们看到的所有的飞机啊、电力啊等等的，这都是玛雅的炫耀，所有一切都将结束，然后天堂将被创造。在新时代，这些电力等等也都是存在的。他们是怎么到了天堂呢？那些事情
所有的有技术的都在天堂也是需要的，许多好的技巧好的有技术的工人都会到那儿去，他们不会成为皇族家庭的一部分，但是至少他们自己会成为臣民。那些很好的工程师们，他们已经学到了很多的技巧，他们也会到那儿去。所有这些时髦的东西都会不断的来自外国的土地，所以你们必须要在国外介绍西方，要告诉他们记者父亲，你们也必须要做极大的努力来保持一家，就是在这方面会有许多玛雅的风暴。父亲只是说始终只记得我一个，这是好的事情。基督他也创造他自己的创造物，创造他自己的后代，只有至尊灵魂是创造者，其他的一切都是创造的一部分。你们只从创造者那里得到继承权，要记录所有这些要点。父亲的主要的任务就是把每个灵魂从痛苦中解救出来，他打开了宁静祥和之地的大门，打开了快乐之地的大门。人们呼唤他说，哦，解放者，把我们从痛苦中解救出去，带我们去安宁之地，快乐之地吧。当我们是在快乐之地的时候，其他所有的灵魂都是在寂静之地，只有父亲来打开天堂的大门，他打开新世界的大门，而其他的灵魂是在寂静之地。父亲给所有的灵魂这个睡满着，因为他们已经变得不纯洁了。父亲说，想着你自己就是灵魂，并且记着我，你们的罪恶就能隔除，那些做了努力的能得到好的地位，如果你们不做呢，就会得到一个低的地位。所以要记录下这些好的知识的要点，当你们需要他们的时候，他们是很有用处的。告诉那些人们，我们会告诉你们关于西爸爸的职责是什么。然后人们会回答说，你们是谁告诉我们那位祖父西爸的职责呢？父亲说，告诉他们，以灵魂的形象我们都是兄弟。然后他通过人类之父布拉玛创造后代，因此我们变成了兄弟和姐妹。我们会告诉你们神父亲的职责是什么，他被称作是解放者和向导，一定是神父亲他告诉我们这个，所以我们也能够告诉你们这个。儿子展现父亲，你们也必须解释说，所有的灵魂都是非常小的星，他们不可能用肉眼能够看到，他们只能够通过神性的意象看到。灵魂只是一个光点，而看到一个光点没有什么益处。父亲也只是一个光点，但是他被称作是至尊灵魂。所有灵魂看起来都是一样的，但是他是至尊的，是充满知识的那一位，充满喜乐的那一位，他是解放者和向导，所以他必须要得到极大的赞。父亲肯定的必须来到这儿，只有这样他能够带你们和他一起回家，他来给你们知识。只有父亲告诉你们，灵魂是非常微小的，而他自己也是非常微小的。他当然必须要在一个身体中化身，为了是给你们知识。我来坐在了这个灵魂的旁边，我有我自己的力量，
一旦我得到了这个器官，我就能成为主人，我就能够通过这些器官坐在这儿对你们解释。这一位也被称作是亚当，亚当是第一个人，第一位人，有着人类树的家谱树，他也成为母亲，也成为父亲，然后通过他后代创造出来，他是最老的灵魂，他也得到了收养，否则Brahma会从哪儿来呢？有谁告诉过你们 Brahma 的父亲的名字吗？ Brahma、 Vishnu 和香卡也一定是由某个人创造出来的，只有那一位创造主，父亲创造主，他收养了这一位。如果小孩子们也能坐在这儿解释所有这些事情，人们就会想到这个知识是如此的伟大。正是孩子们吸收了知识，他们保持得非常的快乐，他们绝不会打瞌睡。如果有人什么都不理解的时候，他们就会不断的打瞌睡。你们在这儿不应该打瞌睡。当人在挣得一份收入的时候是不会打瞌睡的，因为生意不好，没有了顾客的时候，他们就会不断的打瞌睡。在这儿，有些孩子不吸收这个知识，有些什么都不理解，因为他们都是在身体意识中，他们不能够坐在灵意识中，他们不断的记得一些事情，或者外面的世界的其他的事，他们甚至不能够记录这些知识的要点。那些有着机敏的心智的孩子立刻就能继续记录这些要点，这些要点是很好的，一个明智的老师的眼中是到处可以看到的，否则他怎么能够给这个学习的证书呢？也有对于修养的一个证书，也有出席或者缺席的记录。你们有些人在这儿出席了，但是什么都不理解，什么都不吸收。有些孩子说，我的心智是愚笨的，我不能够吸收任何的事。那么爸爸又能怎么办呢？那是你们的因果的账目。父亲鼓励每一个孩子做同样的努力。如果你们的命运中没有他，那又他又能怎么办呢？在一所学校里也是这样，有些学生能够通过考试，有些失败了。这是一个无限的学习，只有无限的父亲能够教你们。其他宗教信仰的人们不理解在梵歌中提到的事情，你们必须要向他们解释，要根据他们的国家做解释。首先要给他们介绍至高无上的父亲，他为什么是解放者，是向导，在天堂不存在罪恶，现在这是一个邪恶的王国，这个世界是旧的，它不被称作是新时代的世界，这个世界是新的，但是现在已经变旧了。那些热衷于做服务的孩子应该记下这些知识的要点。阿恰，母亲父亲巴布达拉给最甜蜜的可爱的失去已久现在找到的孩子们爱思念，向你们致早安。灵性的父亲对灵性的孩子说 Namaste， 灵性的孩子对灵性的父亲说早安 Namaste。修行的要点：一，通过这个学习能挣到许多的收入，所以你们一定要快乐地挣得这份收入。在学习的时候，绝不要打瞌睡，
绝不要让你们心智的瑜伽四处游荡，要记录下知识的要点，不断的吸收它们。二，要变得纯洁，要有权从父亲的心里得到爱，要在服务中变得聪明，要挣得好的收入，并且鼓励其他人做同样的事情。祝福，希望你是内向的，始终融在快乐的海洋中。希望你是内向的，始终融在快乐的海洋中。有这样的说法，那些内向的灵魂始终是快乐。得到始终是内向的这个祝福的孩子，他们总是融在快乐的海洋里，像父亲一样。快乐的给予者的孩子成为了他们自己的快乐的给予者，他们也给所有的灵魂分发快乐的珠宝。所以现在要成为内向的，成为这样的一个完美的形象。不管任何人带着什么样的心愿来到你这儿，都能够满足他们的心愿。就像在父亲的珍宝库里什么都不缺乏一样，你们也变得充满了珍宝财富，像父亲一样。头号保持你灵性的自豪感，就绝不会有任何自大的感觉。Om Shanti。